Hello， 同学们，大家好。上节课呢，带大家对之前 TypeScript 对应的基础内容做了复习，同时给大家讲解了一些 TypeScript 里面函数的内容。这节课呢，我们花时间继续再来讲讲 TypeScript 里面的函数。在 TypeScript 里面，我们去定一个函数和在 JavaScript 里面我们去定一个函数基本上是一样的。我们可以有几种定义函数的方式，比如说可以定一个 function hello。这是一种定义方式，我们呢还可以再去换一种定义方式 const hello 叫 one 等于 function， 这样也是可以的。我们还可以再换一种定义方式，叫做箭头函数的方式， const hello two 等于一个箭头函数。那这几种定义函数的方式和 JavaScript 里面完全一致。在上节课里呢，我还给大家讲了函数它会接收参数，比如说我还是叫做 add first， 它是一个 number， second 也是一个 number， 那么这里面呢我 return 一个 first 加上 second。 在上节课的讲解之中，我跟大家去讲了一个函数它的入参，也就是它的行参，它参数呢应该是你要进行这种类型注解的，但是它的返回值其实是可以通过类型推断自动的推断出来。那么接着呢，我给大家讲了这块其实你可以不写这个 number 类型，但真正在编写项目的时候，有的时候我们确实要把这个 number 加上。为什么要加，我来给大家讲一讲。比如在这里啊，我定义了一个 const total等于 add 一逗号二，我认为 total 呢应该等于三，它呢肯定是一个 number， 这是没问题的。但是假设呀，我写这个函数的时候一不小心把函数的代码写错了，我呢把返回值变成了一个字符串，这个时候大家看代码不会报错的，不会提示我们的函数写错了。为什么呀？因为这个时候TypeScript 推断出 total 这个变量它现在的类型是一个 string 类型，也就是 total 的类型是由 first second 和字符串推断出的一个 string 类型，那它现在确实是一个 string 类型，当然就不会报错了。但实际上我写代码的时候是希望 total 是一个 number 类型的。那么你可以怎么做？比较 low 的办法，或者说比较笨的办法，你可以让 total 它等于一个 number，这个时候呢就会报错，说 total 值应该是一个 number， 但是 add 方法返回的是一个字符串不匹配，所以 TypeScript 会给你语法上的报错提示。另一种更好的方式就是，实际上我 add 方法有问题， add 方法返回的应该是一个数字，我应该把数字的规范写在 add 方法的返回值这里，所以在这里我们加一个类型注解，它就会提示你现在返回的值和你要求的返回值是不同的。保存这样写的话就没有任何的问题了。所以你可以看到，有的时候我们说你函数可以推断出返回值是什么，但返回的未必是我真正要的这种数据类型，所以还是要做一层约束，我们要把函数的返回值的类型也去给它写上。这是在实战之中我们最常用的一个经验。接着呢，我们再来看啊，我把这块代码先干掉。函数的返回值呢，除了有这种基本类型或者说一些对象类型之外，我再给大家介绍两个。首先是最常用的，我们定一个方法叫做 say hello， 这个方法呢就是 console.log hello。 那么现在呢，我可以给这个函数啊后面跟一个类型，这个类型呢我跟一个 void。 好，它的意思是什么？这个函数后面有一个冒号 void， 指的是函数的返回值，函数的返回值是一个 void 类型。 void 呢，如果英文不错的同学就会知道，在英文中 void 指的是空，也就是这个函数我希望它没有返回值。那你看现在我只有一个 console log， 函数具体的实现里面确实没有返回值，它就不会提示错误。
但是假设我给了一个反馈值，即便是一个空字符串，它也会提示问题。为什么？他说我呢返回值应该是空，但是现在你有返回值了，你有返回了就不对，所以这块我只有把 return 去掉才行。所以 void 是一个很常见的返回值类型，当然如果你想让它返回一个 number， 你可以把它改成 number 就可以了。123这个时候才不会报错。 OK， 我恢复一下，所以大家就知道了，如果你在 TypeScript 里面见到 void， 它指的就是这个函数不应该有返回值。接下来呢，我们再学一种函数的返回值的类型，这种类型呢叫做 never。 我可以定一个函数叫做比如说 error emitted， 然后它的返回值呢类型给它一个叫做 never 这样的类型。好， never 呢其实不太好理解，我可以大家简化一下啊。Never 的意思就是这个函数永远不可能执行到最后。比如说我这样去写 throw 一个 new error， OK， 这个时候大家看这个函数有没有办法能够完全的执行完啊？比如说它下面可能还会有 console.log 123。实际上这个函数 throw new error 后面的代码压根就没有办法去执行，也就是这个函数啊永远都不可能执行完成。这个时候函数的这个返回值的类型呢，它就是一个 never 的类型。除了这种 throw new error 的情况之外，还有什么样的函数的返回值也可以是这个 never 的类型呢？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可以写一个 while 数一直在循环做一些事情，那这个函数 while 这个语句会不停的执行，它后面那些东西也执行不到，所以它永远也没有办法完全执行完。那么这个函数它的返回类型也是一个 never 类型，所以这就是函数 never 类型的一个理解。好，讲完 never 类型呢，我们再去讲在函数编写的过程中我们经常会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函数参数它可能会接受一些解构的内容。 OK， 注释掉啊，我在上面就是再写一个函数 function add， 那有可能啊我传递进来的是一个对象，这个对象里面呢我想从里面去取 first 和 second， 我先不写 TypeScript， 写正常的 JS 代码，然后 return first 加 second， OK， 另一个 const total 等于 add1逗号2。这个时候我在这里的语法会有一个解构的语法，当然这块它会提错啊，我传递的值应该是一个对象，这个对象呢传一个 first 属性和一个 second 属性。那这是呢传统的 JavaScript 写代码的一个方式。那现在我说我调用函数的时候，函数的参数 first 和 second 要有类型，那解构的语法我们该怎么去给它类型呢？同学们可能会想，是不是 first 我给它一个比如说 string， second 给它一个 string， 这样可以吗？大家可以看它会提示 cannot find name 冒号 first， 也就是再来看这儿啊， string is declared but its value is never read，也就是说这么去定义实际上是不对的，语法上就有问题。对于这种函数的参数解构，我们应该怎么去定义它的类型，应该这么去对对应了。在这儿后面跟着类型注解，类型注解里我们要写上 first 它的类型是一个叫 number， second 冒号是一个 number， 这样就可以，它的返回值别忘了也要是一个冒号 number。好，这块呢我把它稍微格式化一下，大家看得会清楚一点。接受的参数它的类型注解要这么去写，而返回值呢依然是一个 number 类型，所以这样去写才是一个正确的解构赋值的类型注解的写法。好，有的同学经常在写一个参数的时候会写错 function， 比如说 get number，然后呢接受一个
first. Return first. 同样的，调一个 const count 等于 get number， 传一个 first 一。这也是一个解构的语法，在一个解构语法的时候，大家可能啊经常会写错，会写哎 first， 那我直接在这里去写一个 number 类型不就行了吗？实际上大家想想这种语法对不对啊？肯定是不对的。只要是解构，你必须把它写在一个后面的花括号里面，再来一个 first number。 那为什么要变成这种语法，不能直接写呢？大家可以想一下，因为你想你解构一个你这么去写，那假设你接触两个解构的参数，你跟上面一样，那你怎么去写？你后面就没法写了。你能这么去写吗？显然是不可以的啊。所以大家记得，在函数里面如果做解构语法的类型注解的时候，前面做解构，后面呢写一个也是类似解构的一个语法，在这里面去做类型注解，是这种语法形式。 OK， 这样就可以了。那关于函数，我想给大家讲解这么多 TypeScript 里面的语法就差不多了。那这节课就这么多，大家加油。